决定做个好人，但是他的手下托雷基亚却不同意。贝利亚趁托雷基亚不注意跑了出来，没有黑暗能量的贝利亚瘫倒在地上。就在后面的托雷基亚马上就要追上来的时候，赛罗出现了。贝利亚，你怎么了？我不想做坏人了，我想做好人，但是托雷基亚他们不同意，正在追我，我已经把自己的黑暗能量全部消灭了。贝利亚，我相信你，我把我自己的小星星能量都给你，你先起来，我把你藏起来。贝利亚，快藏到这里，我已经感应到托雷基亚来了，一会不管发生什么都别出来。赛罗，本大爷问你有没有看到贝老黑呀？我明明看到贝老黑来到这里，一转眼的功夫就不见了。我没有看到贝老黑来这里，还有其他问题吗？不承认是吧，赛罗？那有你好果子吃了。来，兄弟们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贝利亚看到赛罗因为保护自己被怪兽群殴，心里说不出来的滋味。小伙伴，快给赛罗一个小红心来保护他。托雷基亚看赛罗不说贝利亚在哪里，把赛罗带到了自己的地盘。贝利亚因为没有黑暗能量，无法对付托雷基亚，只能求助其他奥特曼去。银河、艾克斯，快和我去救赛罗。贝利亚，你今天要拿我们两个开涮啊？我们两个没功夫陪你玩。迪迦赛罗被托雷基亚带走了，快和我去找他。大家快看啊，贝利亚又想把我骗走，我得拍照发个朋友圈。做好人真的难，谁能相信我呀？贝利亚，你怎么了？小赛罗，如果我告诉你你的爸爸赛罗被托雷基亚带走了，你会相信我说的话吗？我相信，因为我一天都没看到他了。小赛罗，咱俩的能量不够对付托雷基亚的，如果你能让你的小伙伴给我小红心能量，我就能把托雷基亚他们打败。小伙伴，你们相信贝利亚吗？如果相信的话，请和我一起给贝利亚小红心能量。小赛罗，你的小伙伴们太给力了，我现在能量爆满，你躲开吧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托雷基亚，我来了，你不是在找我吗？出来和我单挑吧。赛罗，谢谢你，你现在可以休息了。